位在凤山北部的赤山，被称为果的故乡，在南台湾传统饮食中享有盛名。主要就在百年前，农民会趁着农闲时间做果来卖，造就了当地流传百年的古早味点心。当地有家飘香百年的赤山果老店，坚持手工制作，成为当地许多市场摊贩或早餐店首选的古早味。制果师傅杨怀忠谈到自己超过一甲子的做果人生，他说就算一辈子只专心做一件事情也很值得，因为他传承的不只是家业，更是一份难忘的赤山味。一大清早，耀眼晨曦洒落街头，这间高雄凤山区的古早味早餐店已有熟客主动上门，要来点最对味的庶民美食。慢热烤啊，热烤几分三条？三条。你要几分吗？我十礼拜拢来啦吼啊，伊只蛋饼好食，啊，不过伊菜头粿阁愈好食，所以我一定会去会点菜头粿。烤盘上煎的滋滋作响，不过几秒钟，白嫩嫩的萝卜糕已被附上一层金黄，再淋上重口味的蒜蓉酱油膏，香气四溢，令人食指大动。他们的萝卜糕很香很 Q， 又好吃。啊，我卖了好几家都是他们的最好吃，啊，生意很好，你都卖等来都卖光光了。这道熟客必点，也让早餐店讨给爱不释手的萝卜糕，吃来外酥内软 ，Q 弹又不失嚼劲。而它好吃的制作秘诀，就藏在凤山这条平凡巷弄中。师傅熟练的双手把米通通洗干净，这是做粿的标准起手式。但是选用什么样的米来制作，这当中可是大有学问。当季收起来的米，它不能做粿的原因是因为，就是因为它吸水量不够嘛。那吸水量不够的话，你用同样的水分去做的话，你一拿去吹蒸的话，它马上就糊成一团。这并不是随便说说，因为俗称的粿就是闽南话糕的总称，也是将米重新再造的传统美食，因此炊粿的好坏跟米脱不了关系。说要做粿的那些米啊，无论是糯米、再来米，这些都是要有两年以上的，而且三年更好。将洗好的米倒入机器中注水细磨，流成浓郁米浆。杨师傅在这时加入了一道独门秘方。好，大概就是这样。全凭手感经验，倒入适量比例的沙拉油，均匀搅拌，一眼就能看出米浆的绵密度明显出现了变化。加一点沙拉油，它的基本上啊，它的目的是让它要煎的人，它比较好煎呐、啊，然后粿它也比较绵密 Q 弹。反复的搅拌再搅拌，这个动作已做了不下千万次。杨怀忠从六岁开始就在学习做粿，也是从那时候开启了他制粿的一生。以前我们夏天在做那个粉圆呐、啊，你想想看，一个大概将近十岁的小孩子哦。一天都要，就要做一大桶，大概有20斤左右的那个粉，所做出来的粉圆，都是一个小孩子做出来。那个时候，我也不晓得那个情况是怎么样了。现在回想起来，我小时候怎么这么厉害呢？能有这身做粿的功夫，也是因为他出生在全台最多贵妇的村落。当时高雄凤山区几乎每十户就有一户在做粿，成了当地独特的人文风景。早期在赤山这个地方哦，它的人口如果以户算了，应该不会超过1000户，但是最多全盛的时期，将近有100户。说你们全赤山在做粿的人大概有100户左右。不过长大成人后，杨怀忠也曾想过要出去勇闯一番。20多岁的他选择到西餐厅体验五光十色的夜生活。我曾经做过西餐厅，他当过吧台的师傅，还有那个甚至酒吧都去上过。
一开始是觉得那种环境、那种工作好像很刺激啊，好像那种灯红酒绿。但是工作久了以后，我觉得那种工作好像不适合我的个性，所以说我就回来做过。另外一个情形就是说，我们家本来人口很多啊，但是也是在那个时候，短短的七个年头里面，往生了四个亲人，那个时候打击很大。突如其来遭逢巨变，让杨怀忠几乎措手不及，但也像是冥冥之中有股力量领他回家。不过正式接班之后，压力排山倒海而来。这个过程其实有一段时间哦，真的想说放弃了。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做过这个行业哦，除了辛苦以外，他的压力真的很大。因为做过这种东西其实是很专业的，我年轻以前所做的都是承袭父母亲他们做的方法，但是到我后来真的静下心来开始在研究的时候，我常常一边做过一边想，一边做过一边想，要怎么样把它做出最好的柜，该如何让赤山柜不断吹，甚至把风味做得更好，这成了杨怀忠的肩上重任。好，现在水滚了哈。打开大灶，煮滚热水，下一步就要投浆，也就是加水到拌料后的米浆中。不过这个倒水的动作，拉高或放低都是决定性瞬间。水舀起来，哦，你放下去的时候，你低的话，它马上就会成型，它就会浓稠起来。但是如果你把它拿高，它还是轻的，它还是这种轻轻的状态，它是情况不一样，所以说要把它的浓稠度控制得刚刚好，这个都需要经验了。千万别小看这道程序，一旦冲浆过程不够完整，将会直接影响到萝卜糕的整体口感。如果遇到这种状况的时候，我们就是这样子补救，因为你太轻的话，这个浓度不够的话，它做出来的那个萝卜糕，它会分成两层，上面的比较软，下面的就比较硬，那个不可以。刚好拍摄这一天碰上米浆出考题，怎么加水或搅拌浓稠度就是过不了关，这时候就非常考验老师傅的灵机应变。那像这边的哦，它今天就有一点轻，那有一点轻，你这个就还不能做。好，它已经慢慢的浓度已经出来了。投浆搅和终于完成，就能加入萝卜丝，但是要记得刨得够碎，才能吃出萝卜香气。他特别要加的，他这个客户他因为他习惯了，他以前自己做的时候哦。他都这样加了，他现在因为年纪大了，他自己不做，就交给我们代工了。一转眼杨怀忠已做到大把年纪，对比当年旺季一蒸就是上百笼萝卜糕，现在他几乎直接熟客，才能为个别户客制化，并在细节中做出巧思。好，那我现在做的这个动作就是不要让它中间有水，然后它会比较真的熟，会熟得很透，而且它也比较快。好，那我现在要把它推进去。利用虹吸原理，把蒸出来的水吸进干净的布织布中。光是做一款萝卜糕，就有这么多细节要留意，且光靠一人根本不够。因此，女儿杨佩文从小也跟随父亲脚步，做柜对她来说已成了日常。把它推出来，让它进去了，不是拉出来，慢慢的哦，慢慢的。在我有记忆以来，我们家只要每到短吹，就是比如说逢年过节要，可能像过年就做年糕的时候，我们就是一大早就要起来帮忙贴那个年糕的纸。
正因如此，杨佩文长大后也曾选择逃离做贵人生，当过补习班导师，也踏入船厂担任仓管人员，但最终却因为父亲的一席话决定回家。他觉得我们家这个行业已经进入没落，因为然后子孙也没想要接，就是他觉得这个可能就我自己听到这句话，他有说一句话什么家孙啊被接的人没接啊，就听到这句话就觉得很心酸。对，所以就觉得是不是应该要回来，不忍这份吃重工作留给家中长辈独自承担，杨佩文收起感性的眼泪，决定要当爸妈的最佳分身。看看哦，现在刷柜哦。其实今天这个行业对我来讲就是压力很大，因为就是爸爸妈妈那么辛苦一辈子的，就是等一下我觉得我现在要做的工作就是不要想说可以传承多久，但是至少可以把口味保留下来。我一辈子在做柜，后来给我一个很大的启示啊。我觉得说人的一生当中哦，你真的如果能够真正的做好一件事情，那个就很不容易。看着父亲杨怀忠用工匠精神一辈子只专心做好一件事，全家人跟着相信智贵是家业也是使命，只要还有人在，赤山贵就有机会在南台湾继续飘香。看到这里想必一定很喜欢我们的影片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凯纯，请帮我们按赞订阅跟开启小铃铛，就可以看到更多的影片咯。